今天呢，上午我给给我们家里我们3个这个病号做了营养餐，还是这个原初的这个葱花饼、葱花发面饼，还挺好吃的。还炒了这个鸡肉粒、青豆、胡萝卜，还蒸了我们这个鸡蛋羹。我发现原初的这个鸡蛋啊，真的很黄，我特别喜欢吃黄颜色的，蛋黄黄的。所以继续的补充营养，继续的这个跟这个病毒啊这个打仗。基本上已经到尾声了吧，就是大家还有点咳嗽，好好吃饭，恢复体力，战胜这个小欧。大家好，我是雅美。今天呢是我们确诊的第14天了，然后也是我出现症状之后的第17天。那我现在呢在我的隔离小屋里，不过我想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就是我今天就可以从我的隔离小屋搬到楼下去了，我可以解除隔离了。昨天也咨询了一些朋友，然后包括呢还有一个是米宝朋友的妈妈，然后她也不幸中招了，而且跟她沟通的时候发现她比我要严重的多。她还去看了急诊，然后咨询了家庭医生，家庭医生看过她的急诊的那种报告的话，立马就给她开了这个抗生素，所以而且还怀疑她是刀塔，但是其实她的症状应该还是属于就是奥密克戎。就说明就是这个病毒啊，虽然真的不像最早的会对就是这个生命带来很大的威胁，但其实是每个个体真的是不一样的。像我真的觉得一是我没有发烧，然后呢我也没有失去嗅觉和味觉，我的嗓子呢也没有说像他们说的是那么剧烈的这种像刀割疼，而且呢晚上我还能睡好觉，我还有胃口，所以我真的觉得我很知足了。那今天呢正好也是我们这儿的小年，所以呢跟先生商量完之后呢，觉得我们今天都放松一下，解除隔离。刚才我也跟我先生呢做了一个简单的就是地下室1层的这个清扫，那一会儿呢会把我现在的这个隔离小屋呢我们也做一遍消杀然后复位。这样的话呢我今天就可以不用在这个房间里待着了。说实话啊，我觉得这个病吧，其实怎么讲呢？我觉得不是说特别可怕。其实我觉得很多人吧，应该是这种心情。首先，因为你要隔离，你要离开你的这个亲人。你像我们现在是居家隔离，如果说在国内，基本上你就得被带到就是医院吧，单独的去隔离。其实那种分离的那种焦虑，其实是比这个病情要大得多得多。我刚开始的第1天、第2天在这个房间睡的时候，我觉得我特惨，就是这种很惨的感觉。然后这边也没有床，然后在地上睡，而且搬上来之后，其实就正是症状比较重的时候。就当时那种感觉、那种心情啊，说实话，现在想想都要想流泪。我就觉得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会在年前碰到这样一件事情，而且真的就是无辜的。我就说，如果我们当时特别的坚决的，或者如果我当时就不允许他出去，或者是我们跟他非常严厉的说，如果你去聚会了，你就要自己在外边隔离。可是我们不是这样的人，我们也做不了这样的事情。所以好在吧，就是我们大家到今天为止吧，就是今天我们的症状就是咳嗽，我跟我先生还是依旧的咳嗽。那我女儿呢，也应该就是99.99%，还有一丢丢吧，因为主要是我们还有症状，所以也不敢放她出去，也不敢让她去学校。觉得还是要对其他的小朋友负责，因为都是做家长的，都是做妈妈的，其实真的很理解。然后
我们的那个朋友，他就是那妈妈，她是最重的，她的孩子也没有上学，她说我不能让孩子上学，我这么严重，我都阳性了，怎么能让孩子上学呢？真的不能祸害别人。所以我们每个人其实有良知的人，真的是会第一时间想的就是说，我们还要保护别人，不能影响别人的健康，因为你这个病你真的不知道有没有后遗症。我今天早上呢，我突然发现我的这个脑门儿就突然肿起来了，然后我当时就吓坏了，我就问我先生，我说我这脑门怎么了？然后后来我先生说你是不是戴那个就是面罩，正好勒在这块儿？我说那可能是吧。其实大家这也能理解我的心情，就是说你这个病它在你自己身上，其实你自己才能有感知。就别人在安慰你啊，在劝你啊，其实你只是说哦笑着面对，但真正其实还是会担心，就是自己未来会不会有问题啊？因为孩子还小，对吧？你的健康有保障，你才会能够照顾孩子长大成人。哎，所以不管怎么说吧，我们今年是小年儿，所以就开开心心的，不都说嘛，小年开始就开始正式的开始过年了嘛。所以我们呢今天也是带着孩子们有点仪式感。我一会儿给大家看看啊，我把我的厨房呢，我带着病啊，我把我厨房也收拾干净了。给大家一会儿看一下我怎么就是房间什么样子的，然后也弄一些贡品，然后有这个仪式感，主要也是让大家就是孩子们能体验嘛。就是虽然我们现在是在加拿大，但是我们是中国人，所以我们还是要给孩子一种就是中国传统的这种就是氛围。所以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呢基本上就是这样的状态，我家也是这样的状态，所以呢还是我希望就是我每天的分享吧，能给大家带来积极的快乐的，然后给大家每个人都有信心。因为昨天也有一些国内的就是我的伙伴知道我的这个情况，他们也挺担心的，挺为我担心的，然后我也给他们展示了我的现在的状态。我说你看不用担心，我说这个疾病啊也没那么恐惧，我说就是要做好防护，平时呢这个就是要提高自己的这种抵抗力啊免疫力，即便是真的是不小心被感染呢，也不用特别的就是恐惧，这个病毒其实已经是很弱很弱的了所以其实我觉得也是胜利在望吧，咱们都祈祷着春天来了，我们这个病毒消失了，然后疫情结束了，然后我们又可以回归正常的生活，然后所以说大家就是开开心心的，然后我们过好我们的传统的节日春节。今天是小年儿，所以我们这叫祭灶王爷给摆了贡品，我还烧了束香看看我们把厨房今天都收拾干净，带着病干干净净，我们也开始迎接春节，使劲的擦擦。生活就是这样，积极乐观，不管发生什么事情。还不错吧？看我们特地也挂上了这个福，就感觉立马有了这个年的味道。我们已经顺利的把所有的工作都做完了，我也从楼上的隔离小屋已经撤回来了恢复了该有的生活吧。刚才也给大家看了一下我们这个对吧小年儿，我们也做了很多的工作，打扫了卫生，收拾厨房，然后我们也摆了很多的贡品。所以生活一定要有仪式感，不管遇到什么样的问题，遇到什么样的困难，只要你有一颗积极的乐观的心态，一切都会战胜的。所以感谢大家一直陪伴我每天的这个分享，其实也就是想通过我的这个每天的分享吧，然后让见证这个病毒不可怕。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在此也祝福大家迟到的小年快乐，拜拜。